伊好好安尼，哦，有啥物代志来欣赏上，放看到啊。好，两个爱，反正结婚就是一个真长的路，爱互相了解性质，互相将体质有进步，哦，婚姻的过程，对吧？人啊，大声，咱就爱细声，袂使两个人拄大声就做阿弯，嗯，哦。I remember what you wore on the first day. You came into my life and I thought, hey, you know, this could be something. Cause everything you do and words you say, you know that it all takes my breath away. And now I'm left with nothing.So maybe it's true that I can't live without you. Maybe too. 我这两句，对，我这两句，你的心还……黄九在想，那些话是真的。真的吗？真的。真的吗？以后要记得要对我好一点。今天辛苦了，那很感谢你的这两年半的包容，那体贴，那终于在今天完成我们的人生大事，那希望我们将来可以走得长长久久，那我会努力赚钱啊，照顾这个家，那希望你在将来的生活可以好好照顾我啦，对，所以祝我们除了新年快乐之后，也希望婚姻美满，啊，永远幸福，好过万年。老公，恭喜你今天娶了我，希望呢以后我们的生活都可以顺顺利利，然后马年来生一个马小子好了。就是其实有时候你都会买东西送我，然后我都会去推，然后呢这点很不好我知道，可是你之后呢就知道我喜欢什么东西，然后就会送我。那你送我香奈儿皮夹的时候其实我很开心，只是我比较不会表达，但是还是很谢谢你送我很多东西，虽然我都没有送你什么，但是我有买漂亮的衣服给你穿，让你变型男，我觉得这个很重要。还有我觉得你对我们家人真的算还不错，很好，就会麻烦你什么事情你都会带我们去这样子。那我希望我们婚后可以一起减肥。好了，因为我觉得我们两个好胖，太胖了，我们要减肥一下。